车况，你敢翻吗？云南大哥的爱车底盘异响严重，大梁锈穿好几个洞，还有和手一样大的胶套底座直接锈没了，螺丝一碰就断，有底壳油泥厚的能刮下来，滤网堵死，钢筒拉出深沟。大哥说还有翻新的必要吗？一起来看看我们是怎么翻新它的。分离车身和大梁。胶套损坏，大梁螺丝已经锈蚀成锈化阵了，还有直接锈断了的。底盘分离出发动机，开始彻底分解底盘。大哥之前刹车盘的垫片都给忘装了，来看看胶套底座，更是被锈蚀的恐怖至极，直接穿了。大梁到处都是拳头大小的坑洼，敲掉锈蚀部位残留的锈层和松散酒漆，进行切割钣金修复。再开始激光除锈。喷涂双层底漆，增强防锈能力，有效隔绝水分和氧气。底盘配件也翻新完工，彻底分解发动机。有底壳油泥很重，滤网堵塞。钢筒拉缸了，分解后的部件分类摆放，开始回装发动机，活塞涂上润滑油，回装到钢筒里。活塞在钢筒中动作十分流畅，回装凸轮轴。曲轴回装，盖上大瓦盖，标记好位置，保证精准回装到位。全新底盘配件准备就位，开始回装底盘。发动机回装到大梁，问题全部搞定。我是在成都专注翻新整备的元哥。